Hello, hello, 大家好。嚟咗蒲总住咗都差唔多三个几月啦。之前上网成日睇到啲谷友话蒲总好多好嘢食嘅，住落咗其实我都好认同、哦。今日想带大家睇下几间近期我食过而又觉得几惊喜嘅餐厅俾大家。有冇人同意同女士食饭？其实谂食咩真系好头痕噶，次次都话是但，但系次次个个提议都话唔好。唔知大马嘅女仔系咪都系咁嘅咧？唯一一个万事万灵嘅就系食日本嘢啦，95% 都系冇衰嘅。就是这样的缘故，我老公今次带我去了这一间位于蒲总公主城附近的日式餐厅吃 lunch。话就话是带我吃好东西，其实是因为他上网看到这里的 lunch 有个特性三文鱼多，应该是有人心郁郁想来试一下咯。But anyway， 个卖相又真的挺吸引的。不讲了不讲了，快点入去试一下。就咁睇店面都唔使，除咗一般嘅四人台之外，更加有和式间隔嘅房间添。除咗四人、六人房之外，仲有一间大房，足足可以容纳12个人噶。不过店长就话房间有限，系需要预约噶，而且会设有最低消费额嘅。呢度亦都有寿司吧台，可以见到师傅用心嘅制作。看看 menu 先，鱼生寿司的价钱都适中啦，也有其他定食和熟食的选择。今次我们是为了他而来的，看到是不是令人很心动啊？虽然真的没有想象中那么大碗，但是三文鱼你看看淋到好像座山一样那么多的。等我用快镜数数给大家看看它几有份量先啦。估唔到碗仔细细，但系足足有33片三文鱼啊！而且片片都有翻咁上下，绝对唔系俾啲送头送尾你嘅。其实呢个份量，我一个人绝对可以 KO 晒佢嘅。不过净系食佢就好似 dry 咗少少咯，所以我哋另外都叫咗其他嘢嚟食。总括而言，其他食物的味道都不错，虽然未至于五星水准，但是价钱合理，而且环境又舒服，最重要是就脚嘛。而且门口还有两个专用车位，方便来吃饭的食客。如果喜欢吃日本东西的，这一间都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记得第一次来考察那时，有个 Grab 司机就推介我哋食海鲜要去食肥肥蟹，住落咗，终于有机会嚟试一试啦。呢间分店喺蒲总，几大间、哦，有两层，而且环境非常之干净企理。其实佢哋嘅分店真系有唔少噶。讲开食蟹，其实 KL 都有唔少选择。等我嗱嗱声影个 menu 俾大家参考一下先。除咗招牌嘅咸湿蟹、奶油蟹、黑椒蟹、避风塘蟹，仲有猫山王榴莲蟹同埋 Oreo 蟹添啊！你话系咪认真特别、啊？你睇，净系濑尿虾嘅煮法都有成页拣啊！今次咧，我哋就试咗招牌嘅咸湿蟹，下次一定要试埋其他味先。一隻 XL 的蟹份量够晒食，啲汁送饭简直系一流啊！加埋馒头，真系正到晕啊！我哋一家四口叫咗五个餸，白饭、夜饮、馒头，埋单233蚊 ringgit， 仲送咗张38嘅 cash voucher 添。讲真啦，真系几好食，下次有机会一定再帮衬。讲开食海鲜，真的要介绍这一间给大家认识啊！我们看住它新开张，一直都好想试一下海鲜，还要加粥底火锅，啱晒我胃口啊！
呢度咧好细心、哦，每张台上面都有指引教学，教你用餐嘅方法同埋时间。你知啦，啲海鲜煮得耐就唔好食噶啦嘛，煮唔熟又惊肚痛、哦。不过最紧要海鲜系要新鲜。成人会米$58，包你招牌或者番茄锅底。至于其他锅底咯，就要加少少钱啦。每位成人都会有 XL 肉蟹半只，另外可以自选三款海鲜、三款蔬菜，仲有五款配料。如果再想追加特别嘅海鲜或者配料，就要 on top 收费啦。至于6至12岁嘅小朋友，仲可以叫呢度嘅儿童餐添，价钱位位$28咋。但系份量当然系少啲啦，只可以选一种海鲜同五款配料。不过都唔紧要嘅，反正一家人食都系侵住咁碌下碌下噶啦。其实入到嚟最兴奋就系见到呢个鱼竿啊，真系全部游水沙猛海鲜嚟噶。配料嘅选择都几多、啊，花多眼乱点拣好呢？哈哈，我点咗只蚝，点知嚟到连壳上噶、啊，究竟系生食定系要陆熟佢嚟食嘅呢？真系令人好迷茫啊！我哋两位成人合埋就变咗一只 XL 蟹，圣子同埋扇贝就一般啦，唔够肥美，但系新鲜海虾。就埋到台都识得跳噶，最搞鬼系食食下嘅时候，你会不时喺铺里面听到尖叫声噶、哦。你真系估唔到啊！罪魁祸首系啲虾，真系新鲜到一摆落锅佢就跳翻出嚟，将啲汤底弹晒出嚟，好鬼吓人噶，绿死人咩？不过原谅佢啦，既新鲜又鲜甜，唉，系活泼啲噶啦。呢度嘅店员仲会帮我哋手煮蟹，引出鲜甜味，之后嘅锅底再俾你打边炉。而食到尾声，仲会帮手煮粥底添，服务一流又贴心。呢度嘅海鲜非常新鲜，大胃王嘅我系觉得份量差咗少少，不过只要加啲钱，一样可以食饱饱，揽住个肚出门口嘅。蒲总的韩烧店我们都吃到好几间，今次呢试了新开张的这一间，位于 IOI Mall， 地点非常方便，成人每位$40有找，两小时任食放题，小朋友身高80至120cm， 半价咋。来来来，这么便宜，看看有什么吃先。肉肉肉，全部都是肉，食肉瘦一定好慢煮啊。熟食就唔算多，只有10款8款，亦都有 kimchi 配菜同埋沙律。唔够饱啊，仲有白饭浓汤添，而且饮品除咗酒之外，其他都系任饮噶。嚟嚟嚟，带你哋睇下最搞鬼嗰个位先，多士面包。呢边仲有煎蛋，真系估唔到食放题都可以系我大展身手嘅时候啊！呢度点止可以煎蛋咁简单啊？隔篱位啊，仲可以煮部队锅啊，而且仲有两款面可以拣添。睇下，眨下眼就煮好啦。名副其实就系自己食面自己煮。煮好咗要好小心咁护送佢翻位先。OK， 安全到保。我唔客气啦。
肉啊肉都几靓，而且又有不同位置拣。呢度真系中意食韩烧嘅朋友，同埋食肉兽嘅福音地啊！你哋睇下块五花腩，夹埋玻璃生菜，食得啦！中途食到黐晒底，唔使惊，职员系会帮你嘅。搞定，真是新的一天，謝謝。吃到尾聲，加埋杯雪糕就圓滿結束啦。真是對不住啊，我現在要趕住去煮飯啊。所以呢，今天只能夠介紹住幾間餐廳給大家知先，下次再介紹其他有特色的餐廳給大家，拜拜。欢迎大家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喜欢的话可以给个 like 我们支持一下，多谢晒，拜拜。